太上老君說：常清正經。老君曰：大道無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無情，運行日月；大道無名，長養萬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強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濁，有動有靜。天清地濁，天動地靜；男清女濁，男動女靜。降本流活，而生萬物。清者濁之源，動者靜之基。人能常清靜，天地悉皆貴。夫人神好清而心擾之，人心好靜而欲牽之。常能顯其欲而心自靜，澄其心而神自清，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滅。所以不能者，為心未澄，欲未顯也。能顯之者，內觀於心，心無其心；外觀於形，形無其形；遠觀於物，物無其物。三者既悟，唯見於空。觀空亦空，空無所空，所空既無，無無亦無，無無既無。暫然常寂，寂無所寂，欲豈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正。真常應物，真常得性。常應常靜，常清靜矣。如此清靜，漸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為得道。雖名得道，實無所得。為化眾生，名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傳聖道。老君曰：上士無真，下士好真。上得不得，下得則得。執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眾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驚其神；既驚其神，即着萬物；既着萬物，即生貪求；既生貪求，即是煩惱。煩惱妄想，憂苦身心，變遭俗欲，流浪生死，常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；不悟道者，常清靜矣。